没关系，反正我们也就认识了两个月，但是你记住啊，我是你未来的女朋友，我叫陆帆帆。你过来，哦，靠近点，再近点。 我才没有这么丑的女朋友，刘若晨，你以后不许再跟我开这种玩笑，慢点。 不管是12年的你，还是24年的你，我接触的是真实的你。我也不相信时间会让我们的感情流逝，反而会让我们的感情延续。